放松。测完也是蛮多的，来调整一下哦，放松。有没有感觉整个颈椎被移动？来放松。OK， 很好。来放松，再来，我用 Y 字带帮你延展开来，对，把你脊椎一节一节拉开来，对，不用害怕。等一下需要倒数吗？还是我觉得倒数比较可怕。哦，真的吗？好，头抬一下，好，来放松，来放松，来1、2，什么感觉？吓一跳！但有没有感觉脊椎一节一节被拉开了？有，这里整个就拉开了。